这个时候，一顿地道的伊朗风味饭菜，可以快速地把我们从形而上的纠结中拉回到饮食男女的人间。更有疗效的是，这家饭馆还配备了现场演唱会。我听不懂这位歌手唱的是什么意思，但充满异域风情的欢快韵律，还是可以跟着小规模手舞足蹈一下的。在一家餐厅里，几桌互不相识的顾客，刚刚还在一本正经的就餐，忽然就这么自然而然地跟着一起欢唱起来，这我还是第一次见到。看来伊朗人爱唱歌，也大都唱得不错，这些歌他们也都很熟悉，好像只要有人来领唱，大部分人随时随地都能一起唱起来。这种瞬间拉近了人和人心里的距离，真好。我们来到了一家当地非常有名的饭馆，叫 Romantic 非常。格里叶先生给我们做了几个他们的名菜需要说明一点，这个菜人家这个饭馆本来是没有的，在我们强烈要求下，因为它非常有喜感的一个菜是很多的混合物。我们能不能请格里叶先生，我们大厨给我们介绍一下这几个菜都是什么做的？我好像就这个看懂了，是鸡肉和羊肉的这个 mix， 鸡肉、羊肉、鸡肉、羊肉、鸡肉、羊肉，这个有点是黄蓉做给北丐洪七公吃的那种啊。对对对，那个肉贴肉的这种。旁边的配料我看得出来是胡萝卜、柠檬、洋葱、土豆、酸黄瓜，不大酸的黄瓜。角瓜，这个是角瓜，我看错了一样，角瓜，这个就是那个 mix 那个是什么马的飞空音嘎子切，kabab kubide， kabab kubide包肉是的切，gusa，这叫做苦比带肉条，是用羊肉做的。首先是把它打成碎末，然后用手捏上去的。就是羊肉饺子馅儿捏到一起，然后再一炸就好了。然后这个塔青，不是你能看出是什么吗？大米，外边的是大米，里边这一大块还是大米。对，外边是大米，里边还是大米。然后我们介绍一下这个里边，这个是非常奇妙的一道菜。这个我们在其他地方吃过，人家饭馆不做。我再强调一次，是我们特意请格里叶先生拿出他看家的手艺。介绍一下这里面都是什么？西红柿酱，有土豆，有羊肉，有这个小蚕豆就黄豆。我看了，还有牛肉羊肉。我们现在能不能请格里叶先生那个教一下刚来伊朗的作业本，怎么把这道菜的最后一道工序做完آب شمیزی کاسه، بعد گوشت شمیزی بشقاب، میذاری نانو، میذاری تو آب。是这样吗？首先你要把这个要砸，要先把这个汤搅跟前，先把汤再倒到把汤倒到里边，倒到这碗里，我有点汤，你再倒出来。然后用力，哎呦，你看，不是这样的，它是压的。挤压，捣蒜不是捣蒜的那种捣法，不是哐。算了，我们别浪费功夫，还是让我们的大厨来了。Thank you。OK。弄走，有一点飞下来。他们都是要把汤 OK。可以吗？现在把这个大家分了。OK。哦，谢谢。用馕，然后用右手抓起一小块来。看，现在是这样吗？正在教我们看。他用勺子，我也用勺子，我还以为手抓饭呢。OK， no problem。我这馕放小了。OK。这还得蘸这个酱，好的，我蘸一点点。蘸一点酱更好吃。里边是豆子味儿，外边的是酸一点的西红柿的味儿。糠米菜又好吃。
汤比菜也好吃。饮食是开始了解一片地域、一个民族最直接、快速的媒介。比如，我现在吃到的伊朗菜，多是烧烤和凉拌。这种烹饪方法的传承，会追溯到游牧文明的历史。调味的葡萄干、藏红花，又会联系到这里高原自然的物产。所以说，读万卷书，还要行万里路。读书获得概念想象，行路就是要体验、验证、接地气儿。非常感谢格里叶先生，3Q，来，削面。别看了。